我想知道一下李诞，我想知道一下我这是在一个什么队里啊？我后面空了。你有没有想过他们就是为了躲着你才输的？完了，还是我又赢了吧？杨导，我就要暂停了啊，我就要暂停。叫杨导走，走。哎呀，哎呦，开门！哎呦，哎呦，要出事了！哎呦，我们两位啊，凶暴的男人啊，两位教练要下场技术指导了。范志毅、杨明分别代表两个队伍，他们同样获胜的那一位会给还未出场的队员加五票。有请范志毅、杨明。在两位开始放狠话之前，容我多多的托付那么一句，请两位讲一些绿色健康讲文明的狠话好不好？来，加油，讲狠话开始。这以前三天两头说我们是臭脚，我看现在男篮手也挺臭啊。哎呀，范指导，你太客气了，再臭还能有您脾气臭啊？行，一句话气势到位了啊。 Round one。 大家好，我是杨明， CBA 辽宁队主帅啊，主要负责帅。太帅了。哎呦，艾伦你别怕啊，今天在这儿我就不吐槽你了啊，机会有的是，在这儿还骂你啊，等于加班犯不上。但是周琦啊，我高低得说你两句。你那个成名之战啊，我正在电视台做这个解说嘉宾啊，本来以为稳赢了，结果你光一个失误干加时了，本来回去的车啊都叫好了，怎么办？只能取消。那取消订单总得写理由吧，只能写有内鬼，终止交易。好看就是涨分。哎，再说那场上啊，谁还有心思打加时啊？那都想打周琦。这个时候吧，就要看教练的，啊，得安抚队员情绪啊，同时思路要清晰。虽然他也想打周琦，但从这一刻开始，打周琦容易引起国际纠纷，是吧？哎，明明都是中国人，哎，大家和和气气的。最后啊，比赛输了。那得赶快改一套安慰球迷的词儿啊，我这哪会呀、啊、只能参照一下这方面经验非常丰富的国足解说。这个中国队理论上还有出现的可能，但是留给中国队的理论不多了。这个不看球的可能不知道啊，周琦的失误啊太低级了，低级到什么程度呢？就好比我这个教练啊，比赛快输了，我叫一暂停啊，我跑去给拉拉队画战术，结果抬头一看呢，还是对方拉拉队，你说这是正常人能干的事儿吗？但是呢，说归说啊，我特别佩服周琦的心态调整能力，这事儿要出在艾伦身上，就他这性格啊。一时半会儿缓不过来，但是呢，艾伦啊不会犯这种低级错误，啊，人家压根儿啊他也不传球。哎，我作为教练啊，看周琦打球啊挺着急的，啊，天赋特别好，但是吧这个态度差点意思，在场上呢也不主动跑位，
球来了也不使劲打，球溜了还无所谓。这球打的吧，跟一渣男似的，哎，不主动不拒绝，我还不负责。你说好不容易去趟 NBA， 让你上场了也不好好打，这哪怕是垃圾时间啊，也得好好珍惜这个机会。垃圾时间什么意思？用杨丽的话说，这就是男人的时间，就要打得男人一点，硬一点，对吧？上去叉着腰溜达，球没进你不抢，球进了你鼓掌，你是教练呢？这一点啊，你就应该学学习人家女排精神啊，敢打敢拼，作风硬朗。周琦啊，以后咱打球啊，娘们一点，别老爷们唧唧的。今天啊，范志毅范指导也来了啊，前国足队员啊，现役拳击手，这个脾气确实不太好啊，喜欢打人。我也不敢吐槽啥呀，因为一会儿讲完吧，我俩还得一起回到那备战间小屋。备战间里的范指导那是真备战，一直备战着呢。当年范指导啊还是球员的时候啊，因为不满意裁判的判罚还打过裁判，本来这裁判要出一张黄牌，结果他一拳上去，裁判一口血吐出来，这黄牌就变成了红牌。那红牌啊都是用裁判的鲜血染成的。你说你这也是老将了啊，在场上你不打门你就打裁判，对着裁判你开大脚，是不是这个小时候那儿歌啊听错了，哎，裁判的头也橡皮球我一脚踢到百货大楼。当然啊，打裁判肯定是不对的啊，范指导跟我一样都是球员转型到教练，很多人都觉得我们教练脾气大，张口就是骂，那没办法，我们职业氛围就那样，哄着来那不乱套了吗？啊，琪琪啊，球又丢了，没事咱再买一个。昨儿啊，不喜欢传球啊，没事咱家艾伦就喜欢这个，多抱一会儿那咋的？这样能行吗？那范志毅带青训队也不这样啊，何况我带的还是一线队。现在这俩人啊，这综艺也上了，你看这小头也烫了，听说还有颜粉了。颜粉这群体啊，我熟啊，我熟。一开始啊心里肯定美，时间长了也就麻木了，所以你俩啊你就好好打球，至于想粉颜值的观众啊，冲教练来，光你满意。谢谢大家，我是 CBA 梁继国的杨梅。哎呀我天哪，我粉了，谢谢啊，一会儿一会儿大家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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